老家地里好着一肚子小生菜，这要不吃马上都要坏。先给这小青菜给它摘摘，摘了给它洗净，这娘洗不净，你是想吃吐克了。起水烧锅，水开往里滴点盐，再滴了点塞辣油，这好像戳出来的菜又卤又亮。搁这青菜地里戳戳，戳它个五八三十秒，你赶紧往外捞，时候大不急一下你都戳弄。戳了这青菜整整齐齐摆盘了，再起油烧锅，油热了往里滴蒜末，炒香了往里补几点这打不出来这毛油，来点生抽提提鲜，滴点老抽上上色，炒香了往里滴了点自来水，盐鸡精白糖调味儿，尝尝甜咸，包学过烧着你爪子还不怨我。嘴了膜水淀粉薄溜溜勾个芡，勾成这种瘪柿子道中，大路路浇到咱这青菜上，没这不知道妥啊。你倒说这美不美，美了你还也增啥，赶紧抓住屏幕对一对。